在外面很快被滚，所以妈妈不得已去上班了。宝贝，妈妈要去跟病毒的怪兽打仗，不然很多人会被病毒这个怪兽打败。好了，好，可以了 ，Go。我们这边的病房原来是脑中风复健科病房，那一夕之间，事实上在上上礼拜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紧急要成立疫情的一专责病房。柜子没打开，等一下，请啊，快点，快点，新冠，插头拔掉，快点。他说没有，你看一下垃圾什么时候收，看一下前方的垃圾什么时候走。他也不是不愿这个。喂，护理站。喂，护理站。我们这边有六个妈妈，包含我是七个，都家里都有小孩了。那当下全部都投入，立即就申请了我们医院的临时宿舍。氧气先罩着，不然你会不舒服哦，奶奶。明湖白仓，对，很棒。你把面罩转过来。大家都近24小时是在医院里面。那当他们休息放下的那个工作的以后，事实上他们都拿起手机，因为小孩子下课回来或是被保姆家接回来的时候，晚上才有时间跟孩子视讯。氧气先带走，奶奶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会舍不得，想念，而且他们会说：“妈妈，你怎么还不回家？什么时候才回家？”然后我只跟我说：“妈妈，你不要再管外面藏病毒了，你赶快回来，等藏病毒变少的时候，你再出去上班，不要再赚钱了，没有关系。”我跟小朋友说，外面很多藏病毒，妈妈要去消灭病毒，然后等外面病毒变好的时候，妈妈就会回家了。都是我自己顾，现在给妈妈烦妈妈顾，所以就很不好意思，所以我就想说放假有空就买一点东西回去给她。喂，妈，我回来了。啊，你把玻璃门关上哦。好，好。妈妈把玻璃门关起来，然后我是放了，放在外面晒太阳，然后喷一喷酒精，然后把门把喷一喷，然后再把门关上。我也不敢太靠近。妈妈，妈妈，妈妈过两天就回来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嗯。我们本来就是医护人员，我觉得可能是你本来选择这个职业的时候就有一个使命感在，所以我们要把台湾护住。我先生原本想说不要让我回来，我想说可是大家都在前线，我觉得一种使命感吧，在他们身上看到那份勇者无惧的一些感动，甚至于这种义无反顾去承担了我们这种护理的使命，这是让我非常钦佩跟感动的。